好，那今天我们打算来讲这份投影片。好，那用10分钟来了解人工智慧的问题和方法。那今天主题是函数优化、爬山演算法跟模拟退火法。那这个其实我们上次已经用程式做示范，不过概念没有讲得很清楚，我们把概念讲清楚。那人工智慧听起来是很高级的一个领域哦，但是事实上它的内容也真的是可以很复杂，但是你用的方法也可以很简单啊。那今天我们就先来看简单的部分。那人工智慧的问题看起来很复杂，其实最后你只要把它想清楚，可以解的时候，通常已经。问题虽然可能有很多变数，但是最后都是变成一个不算太复杂的问题。那有时候我们会写很多数学，可是这些数学只是为了让它更明确化，并不是为了让它看起来很难。OK，那些数学其实很多我也看不懂。为什么？因为每一个数学背后都有一堆推论，那这些推论才是它的精华。那你没有去理解那些推论的话，你光是看最后的式子，你是可以写出程式，但是为什么会设计出这样的东西，你就不知道了。OK，好，那所以呢，如果我们不要去管那些数学，我们直接用直觉来了解到底人工智慧这些是什么意思的，那我们就打算今天是用这种角度来看啊，因为一讲数学的话，那不得了。那讲下去一层又一层，没完没了啊！人工智慧的数学很深，非常深。那怎么样用直觉来理解人工智慧的那些理论？那到底人工智慧要研究什么问题？人工智慧的问题就是让电脑跟人一样，甚至是超过人。那从这次 AlphaGo 的比赛，我们知道。至少他围棋上面几乎已经超过全世界所有的人了，对哈？那西洋棋早就超过了，所以，可是这个毕竟是有规则的世界，那没规则的世界呢？他有没有办法超过人？这个还得有待验证。不过有规则的世界其实已经可以涵盖很多东西像，比如说工厂里面的。那些机械手臂，那些其实都已经是规划好的世界，你只要在那个世界里面运作就好。那现在电脑的能力越来越开始能够进入开放环境了，不是在像工厂里面。比如说，有没有人家里有扫地机器人？没有，现在还很少人用扫地机器人。我们家有扫地机器人，你就把它放下去，它就扫完，然后就你必须要把那个垃圾抽出来倒一下，那这就是比较偏开放环境了，因为每一个家的环境都不一样，不像工厂是规划好的，那家里你随便摆，但是扫地机器人还是要扫。所以人类到底有哪些能力嘞？这个其实我们都知道人类有哪些能力，你有五官。你会听说读写，从小到大都在训练这个，对吧？有四肢，你会走唱跑跳。那从小到大，老师都在叫你不要做这些，对吧？然后呢，有大脑会思考决策。那这也是一直我们老师或者是上课就是希望说你会思考决策，但最后我们都学到了听说读写，都没学到思考决策嘛。那然后走唱跑跳的能力又被抑制了。这其实不是很好，我觉得，所以电脑要有智慧，就要能模拟人的这些功能。电脑要能够听说读写，现在电脑能不能听说读写？大致上稍微有一点啊，比如说你 Siri，Siri，帮我找，忠孝东路怎么走？对，就他会听了，说他也会说，他说。请问你说的是台北市的忠孝东路吗？然后就 OK，然后呢，读电脑现在
反正你只要是数位的电子档，它读起来就没有问题。问题是读完之后它到底懂不懂才是问题。那写电脑能不能写？可以啊，电脑自动产生一大堆乱七八糟的文章，不得了，可以啊。哎，我好像没有给大家看过那个 SCI 卷这一个程式的啊。有一些同学可能你要练研究所，那你知道吗？电脑写论文一秒钟就写好了。对，有听过新闻？哎，对啊，因为你可以让它自动产生一篇论文，等一下我们就拿来用啊，现在就用看好了 SCI 卷。然后这个 SCI 卷啊，那这个是自动论文产生器，你只要告诉它作者就可以了。好，然后作者 CCC 开始产生。好，一篇论文我已经写完了，里面还有图哦。哎，这句语句都是自动产生出来的，图的标示也都是自动产生出来的。你去看哦，你去看看它。写的有没有让你觉得一点都不像论文，或者是觉得它就是机器产生出来的感觉？我把它贴上去给大家稍微参考一下。你会发现它其实是很像论文，而且比很多人写的论文还要好。只是你看到完之后，你会发现这篇论文到底在讲什么又想不起来，但是呢每一句好像都还蛮合理的。 SCI 卷，你看 ，decoupling sensor network from restoration in congesting control， 哇，看起来很高级哦。你看，感测网路的解离啊，从 restoration 这不知道是什么字，镭射之类的东西吗？哦，在拥塞控制底下的感测网路的解离，虽然你。看起来很合理，可是这个题目听起来又很高级。可是问题是，它是自动产生的，它根本不知道它到底讲这些是什么意思啊！啊，可以做啊，所以听说读写我们也可以说啊，也不只可以听说读哦、啊，我们还可以写啊。好，那它有。电脑也可以模仿四肢哦，走唱跑跳，那这就是机器人嘛啊？机器人传统都不是走唱跑跳，都是在工厂里面做那个生产线的加工。但是呢，现在慢慢有走唱跑跳型的机器人出现啊，像那个 Google 旗下有一个波士顿动力的公司哦，那波士顿动力就专门做机器人，还要做那个推不倒机器人啊，然后。那天我看到他们那个员工就因为要展示嘛，所以他就故意去推那个机器人啊，各式各样的方式要把他推倒。对，然后人家就是觉得他在虐待机器人。对，可是看起来那个机器人是蛮可怜的，一直被推，一直被推。对，对，那就是这样哦。那所以，慢慢的这种机器人已经慢慢出现啊。最近举办的第一届。全世界的格斗就是人坐在里面的那种格斗机器人，传统是机器人在格斗而已。现在对，现在是人直接坐在里面在那边格斗，就有点像那个日本的那种我们小时候无敌铁金刚或之类的那种东西，他真的拿出来用。那另外一个。可能大家最想做的就是模拟大脑会思考决策，那其实会听说读写应该就会思考决策了。那这里就是电脑想要做到这些事情，我们就可能说会它是有智慧。那看起来其实有点难哦，可是有时候不难啊。你如果问一个小孩你要一只还是两只棒棒糖，他说两只，为什么？因为棒棒糖是他要的。他想要的，然后越多越好，对，所以就两只。那电脑只要知道，哎，这个是好的，那数量就是你给它越多越好。OK， 那问另外一个小孩，你要被藤条打一下还两下？那这时候小孩应该说零下，对啊。那这个也很容易决定。那对电脑来讲，他只要知道这是坏的，
那它就是越少越好。OK， 那这些问题呢，都要能够评量。对电脑或者是对人而言，你要能评量它的好坏。有好坏之后怎么办？我就取坏的最少的，好的最多的，最后就是我要的。那所以人工智慧的核心问题，最后几乎都要变成能判断好坏。举个例子，我们刚刚讲说，要解方程式，解方程组，那你最后判断好坏就是最小平方法。那如果你今天要做矩阵的逆转，就是 A 负一取矩阵的反矩阵，那你一样就是要让它乘起来之后变成那个对角矩阵，变成 I， 那这就必须要有一个公式能够判断好坏，我现在到底有多接近，那这就是爬山演算法那个评估函数在做的事。好，所以呢，人工智慧的问题，几乎所有问题都可以视为一种优化问题。优化就是我找好的，避免不好，优化问题。那其实不止人工智慧哦，像那个公管系最常在训练的就是把公司的所有问题都通通都变成一个优化问题。如果你有办法这样做的话，那不需要聘人，只要用电脑就可以处理掉。OK， 所以公管系里面有很多像那个什么，作业研究，基本上就是里面都在做优化问题，啊，大部分都是优化问题。那有一些是跟流程还有关的优化问题，所以我们一旦能够变成一个固定的评估函数，我们就可以找好的，放弃不好的。那所以最简单的人工智慧问题就是优化问题，但是到最后你会发现，所有的人工智慧问题几乎都是优化问题，只是优化的问题的内容不太一样，最后其实都是优化问题。好，那你想找17的平方根，这个我们上次用爬山演算法找过，对不对？那你说叫我自己用手算17的平方根，我还真的不太会算，我只知道说是46，所以应该是4点多，但是到底多多少你就很麻烦。可是如果你给我电脑，我就可以写一个很容易写一个程式，就可以给你解答。那怎么解？方法通常很简单，对不对？上次我们看到这个图，那以平方根而言，我们通常认为正的这个才是，正的这个是平方根的话，那应该是在4点多吧。问题是我怎么写程式找到这一点？一个是爬山演算法，但是我们往低的爬，对，爬到最低点那就停。OK， 好，那这就是两个低点，但是如果我们找正的话，那你就可以一直往右走，一直走，走到反折点的时候就是答案。怎么知道反折点？左右都比我高，我是最左右都比我高，我比较低的时候就是反折点。好，那所以我们只要一直往右走，这样就慢慢逼近起来。好，那所以很多问题表面上看起来不是优化问题，不能算分数，最后你只要能够转为算分数的问题，通常就能用电脑来解决。那人工智慧里面的语音辨识、影像辨识、医学诊断、电脑下棋、路径规划、机器人移动、机器翻译、自然语言理解，几乎最后都是转成计算分数的优化问题，然后才用电脑去做解答。所以你要学人工智慧，为什么我们一开始就教你爬山演算法？因为这是一个最简单、最简单的优化方法。超级简单的优化方法。那处理优化问题里面最简单的爬山演算法，一直往上爬就对了。不管你在哪里，一开始在哪里，反正你只要旁边比你高，你就往那边走，那你最后就爬到山顶。好，那旁边位置比
你高就往那边走，所以在这一点上面他就知道，哦，我往这边爬，只要比他高就爬了，所以路径不一定是这样子直上去，可能是歪来歪去。那直到你发现四面八方都比你低，再爬不上去了，你就在山顶上。那这样你就找到了一个不错的点，它 不见得一定是世界最高，但是它是本地最高，这就是区域最佳解。那以这个图而言，它就是世界最高点，但是如果看远一点，有可能会是这样，那它就不是世界的最佳解，是区域最佳解。那这种方法它不只可以用来找最高点，对不对？你只要乘以负一之后，它也可以用来找最低点啊。OK， 乘以负一，那就变成找最低点，因为你爬到这个高点就相当于这个低点啊。好，那当然这个方法有时候找不到真正的最高点，因为有好多个高点，就只能找到其中一个。那不管函数有几个维度，你其实用爬山演算法都可以。上次我们上礼拜我们就这样做了啊。那我们只做两个维度，其实你可以做三个维度、四个维度。这个解反矩阵的这个题目呢，原则上就要做四个维度。如果是二乘二的话，如果三乘三的话，就要九个维度；四乘四就要十六个维度，维度会越来越大。好，所以如果有很多座山哦，那就不一定会找到最好的。可是以解矩阵的例子，应该是上次我们有看到那个函数的样子，它虽然有一个滑坡，可是你只要照着滑坡滑下去，就会到最低点。所以其实它还是只有一个高点，一个低，就是一个高点或低点而已。那可是其他的问题很多是有很多高点、很多低点。那在函数很复杂的时候，其实不管你用什么方法，几乎都找不到最高点，你只能找到区域的高点，但是没有办法找到整体的最高点或最低点。那通常区域最佳解的表现就已经很好。那怎么样把爬山演算法写成程式，这个我们上次写过了，其实你只要看这个方法，这种是演算法，像我们写成程式的时候会变成函数变多，对不对？而且会套用在特定问题上面。但是呢，写成演算法的时候我们就不用很长，为什么？因为你只要把它用很像程式的话讲出来就好。这就是演算法。各位应该都学过演算法了吧？上过演算法，你们这一届应该都上过演算法，对不对？演算法到底在上什么？还有印象吗？啊，那你演算法里面，你们可能看到的课本里面都是写英文，其实你可以用中文写啊，因为你是习惯的是中文嘛。那如果你的读者也是中文的使用者的话，你可以用中文写啊，不一定要用英文。像我 S 等于随意设定一个解，比 S 等于 random generate a solution。哪一个你觉得比较容易懂？对我们来讲，当然是中文比较容易懂。OK， 那这里就昨天我在跟那个电子系一个老师在聊，他就在说，用英文课本或者是上课用英文，其实是有很多问题的，因为本来你只有英文不会。结果呢，因为比如说演算法课用英文课本，结果你演算法也没学会，然后英文又不好，然后最后的两科都烂掉，那最后因为英文的关系，你所有大学课程都烂掉了，那这样到底值不值得呢？这会是个问题。所以有很多课，或许老师指定英文课本的时候，你真的没办法接受英文，你就买他的中文版，或者是随便再买另外一本中文来看，你至少有学到那个课，而不是说因为英文，反正我那个英文课本买来也是摆着，然后就算看了也没有懂，
很正常啊，你看了没有懂是很正常的英文课本，你看了有懂那真的是很厉害了、那看了没有懂，绝对百分之七八十的同学是看了没有懂，其实应该没那么高，可能只有百分之二三十，因为百分之五十的同学没有买课本啊。好 ，OK， 好，那 OK， 这是爬山演算法的写法哈。那你会看到这样写其实就很容易懂。如果 S 有邻居 S prime 比 S 还要高，那我就把 S 设成 S prime， 这样是不是就很清楚啊？那虽然这样子感觉好像写起来只有五行，那可是呢，你写成真正的程式就行数就变多了。那而且这个还是单一变数的情况之下是这样，啊，更多变数的情况就会更复杂，对吧？而程式的执行结果，它最后有找到。OK， 好，那多变数就会有多维度啊，那这时候呢，你就可以连续试，比如说一万次，然后各个方向，那如果每一个方向都找不出来，那就直接输出说，哎，现在已经到山顶，把它当成解答输出。那这变成一个通用的爬山演算法架构。OK， 那你可以看到我们的写法，哎，刚刚那个程式才五行而已，现在我们写成这个通用的架构，就变成二十行啊。好，那通用的解物件。然后你就可以套用在问题任何问题上面，只要你把几个函数写出来就够了。几个函数呢？第一个解物件，第二个高度函数或者是能量函数，只要写其中之一就可以。好，那这个就是我用那个解物件来找平方根的范例。那每次都用找平方根，有些人可能会觉得有点无聊，所以反矩阵待会试试看。好，那这个程式可以处理很复杂的问题哦，只要你能够写出能量函数或邻居函数其中之一就，哦对，两个啦齁，能量函数或高度函数其中之一，然后加上邻居函数就可以。那问题是邻居函数不一定是像刚刚的那个平方根的例子，它一定只能找它旁边的。有时候邻居可以跑很远，你可以把像现在我们网络时代，对，邻居可能是一个超连结。在 Facebook 里面，我的好友里面的那个超连结里面的那个东西就叫我的邻居，可以吧？我可以这样定义啊。所以邻居是视你的问题而定的。那像传统的世界里面，邻居就一定住在你隔壁。现在的 Facebook 的邻居就是你的好友。那这里就有一个 Facebook 上面有一个六度空间理论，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就是说。你只要透过六个人就可以找到奥巴马，哎，就是虽然我不认识奥巴马，奥巴马也不认识我，但是呢，哎，应该是说我认识奥巴马，奥巴马不认识我啊。那但是我只要透过六个人，我就可以找到奥巴马。为什么？因为我有同学，可能他在美国啊，随便举一个例子啊，其实应该透过两个人就可以，三个人。我认识某人，某人认识李开复，李开复可能认识奥巴马或之类的啊，那就这样子，我们就连上奥巴马，对吧？那这个是六度空间理论，所以这个邻居的定义，你如果以超连结来定义，它很广；如果你传统的定义，它就在你隔壁，那就很少，只有两户，对，通常只有两户。那所以邻居的定义不是很受限。那大部分的情况之下，爬山演算法就很好用。可是有时候会有一个问题，如果你爬到一个超小的山丘，啊，就停下来了，你会不会很哦？说，我怎么只爬了一点点？明明有100分的，我只爬了 0.01 分就停了，因为它就是山丘。所以你本来要去爬玉山的，结果你家门口个小土堆，你就在那边停住说我已经爬到最高点，那这有点像自嗨了，对啊。可是没办法，因为爬山演算法就有这个问题啊，因为他不会管你到底现在是玉山还是你是家门前的小土堆，他就爬到那个土堆他就停了。好，
那所以这时候就可以用一个叫模拟退火法的，这个就是稍微改良版的爬山演算法。那他的想法是这样啊，从打铁炼钢这件事情来的。你会发现人工智慧里面超多方法都从日常生活的什么打铁啊，或者是鸟怎么飞啊，蚂蚁怎么爬啊，或者那个脑袋的神经连接怎么运作啊，或之类的，都从这些来的哦。那从连那个达尔文的天择说都有一个演算法叫那个遗传演算法或基因演算法，对。所以这边的模拟退火法就是在模拟退火这件事情。什么叫退火呢？就是打铁炼钢的时候，你们有没有真正看过那个打铁师傅在打剑啊？没有的话，我们金合力钢刀很近啊，可以去那边看看哦。那你去金合力钢刀看的时候，你会发现它有一个展示厅，有没有？然后偶尔有展示的时候，那个师傅会在里面，然后他有那个，炼炉哦，然后你把那个，炮弹的那个已经弄成一块的，把它放进去，对不对？还有一根让你抓的，然后抓了放进去，哒哒哒哒哒，最后大概打个一小时之后会出现一把钢刀啊，类似像这样的，那你就要看那个师傅的火候啊，那师傅拿捏，如果他敲两下说好钢刀好了，然后就咔钢刀碎了，为什么？因为那个温度降得太快，它会脆脆的。OK， 所以你要练剑要怎么样子练得好，就是你不能降太快，温度一开始要很高，然后慢慢打，最后不能降太快，最后出来的剑就会比较好。那，各位有没有听过那个干将莫邪剑？那个中国传说中的宝剑，对不对？那听说最后那个练剑的人练到自己整个投入到那个古风炉里面，然后终于练出绝世宝剑，但是那个人也死了，对，干将莫邪剑。好，那为什么会这样？搞不好真的有可能哦，因为你知道炼钢的时候后来都要加碳，人的身体百分之多少都是碳，对不对？搞不好是这个原因。好，那炼得好的秘诀，温度要慢慢降，那另外一个是要有添加物哦。所以我在猜，可能现在那个金合力在打刀的时候，搞不好有添加物，不然的话可能会不够坚固。那模仿这种想法的话，就把爬山演算法变成相反，那用能量来取代高度，那我们也可以找能量最低点。那这时候加入温度的概念哦，让那些铁原子在温度高的时候可以乱动，可以乱爬，但是呢，温度低的时候它就动不了。那你温度要慢慢降，不可以降太快，降太快它就脆掉。降很慢的时候，它会找到真正的低点，那这时候的铁就比较坚固。那这是模仿这种铁原子慢慢降温的机器哦，就称为波兹曼机。那这个波兹曼机最近很红啊，可能大家没听过，但是不是因为它很红，是 AlphaGo 很红。但是 AlphaGo 所用的深度学习背后用那个卷积神经网络，卷积神经网络之所以会变成很红，就是因为他用了波兹曼机。那波兹曼机1985年提出来，一直到2006年这一个作者又再提出一个受限波兹曼机之后，才开始变得更强大。那这就是人工智慧又另外一个神经网络的做法。那但是我们现在没要搞那么复杂，不讲神经网络，先讲类似爬山演算法的模拟退火法。那这个演算法写起来也很简单哦，比爬山演算法稍微长一点。他说，当温度还不够低，而且还可以找到比 S 更好的解 S plan 的时候，那就根据能量差和温度，用几率的方式决定要不要移动到心井。所以它不一定会移动到心井，它是
一个几率的方式。就算欣姐比我好，通常欣姐比他好，他会接受。那欣姐比他烂呢？他爬山演算法是完全不接受，对不对？欣姐比较烂的情况之下，爬山演算法完全不接受。但是模拟退滑法会接受，尤其在温度高的时候，他常常会接受。那这样有什么好处？那就是在温度高的时候，他会到处爬，然后温度慢慢降低之后，它慢慢的就会没办法震荡那么大。那在温度越来越低的时候，最后温度在绝对零度的时候，它就冰在那里不会动。OK， 那这就是模拟退火法，很简单的做法。那这里就要做一个用一个几率的方式，然后计算几率。它所采用的几率是两个能量值相减，取差值哦，然后用一个绝对温度来做除法，然后取指数，那这个就是模拟退火法的几率公式，写成程式就变成像这样。那这里你会看到两个能量值啊，一和一纽 ，OK， 然后呢，他说如果几率大于 random 的话，大于0到1之间的一个几率值，那就移到心姐，否则的话就不要移。那这个温度越高的时候，就越容易移到烂的姐，那它就可以克服很小的山丘。但实物上你去做的时候，你会发现通常大的山丘它根本就没有办法克服，只能克服小山丘，面积大的山丘它就很难克服，面积小的山丘可以克服。好，那用这种模拟退火法的模组，你可以拿来解像这样的问题，也是可以。那跟爬山演算法很像，只是它有机会克服一些小山丘。那这个是它的执行结果。好，那这种看起来只能解单一函数的优化，但是方程组的优化也可以解。我们上礼拜已经看过了，用它来解联立方程组。那像这种方程组OK， 我们只要把能量函数设成差值的平方和，就是最小平方法。那这种方法也可以求更复杂的线性方程组，对不对 ？OK， 你只要把变数变3个就可以了，那变数变 n 个就可以解一般性的。那甚至非线性方程组这种方法也可以解，反正它只是看旁边比较高比较低了。微分方程能不能解？可以啦。你把微分值算出来嘛，对不对？怎么算微分值？ ds 分之 dy 嘛，很容易解。弄一小段，比如说 0.001， 然后这就是 ds。那 dy 就是你从 fs 移到 fs 加 ds 的时候，到底差值差多少？那个就是 dy， 两个相除就是它的微分值。OK， 所以这是可以算的，很容易用电脑就计算。那所以要寻找这些函数的最佳解或方程组的解答，其实应该算是数值分析或科学计算的问题，比较不像人工智慧的问题。但是数值分析或科学计算其实就是人工智慧的基础课程。好，那这些数值分析上面的东西其实很多都可以引用到人工智慧来用。那所以你只要会一招，像你只要会一招爬山演算法，你就可以解很多很多问题。那像譬如说演算法里面最小扩散数、旅行推销员那种，也是在找某种数值最小。你也可以用爬山演算法或模拟退火法来解。用爬山演算法怎么解最小扩散数？它的邻居就是跟它可以连起来那些点。对，那接下来呢？那我要不要往那些点走？那最小扩展数的方法就是我永远往最近的那个点走，把它连起就好了。这最小扩展数。那所以它的邻居定义有时候不一样，根据问题不同，它的能量函数会不同。对手写辨识而言，你只要能够定义出两个手写字的相似程度的函数，你要能够变成数值哦，那这样你就可以用爬山演算法来求解。对于影像和语音辨识，你就
定义两个影像或语音的相似程度有多像，找把最像的那个丢出来就是解答。OK， 那这种相似函数很难定，问题就是它很难定，不是它优化没办法做，而是因为这个相似函数就是难定，你用人脑简单的定出来就是不好，很多问题会不好。那所以这是困难的地方，所以往往不是在优化困难，而是在定义问题反而比较困难。就是说机器翻译的问题，你只要能够定义中文语句和英文语句之间的意义相似度，那有对于一个英文语句而言，你就把它所有的中文语句都列出来，然后呢把最像的一个丢出来就是解答，对吧？这就是翻译的过程。那可是问题是中文语句有无限多啊，那你怎么办？也不太困难啊，因为英文一个字可以对应到的中文字，可能比如说一个字对应到两个或三个或五个，很多只对应到一个。好，那这时候你就把 那些字统统列出来，最后用这些字的排列组合就是所有可能的中文语句，然后呢你再去从里面挑出跟这个意义最相似的一句就够了。这就是机器翻译。那电脑下棋也是哦，你只要一个有效的盘面评估函数，这上两个礼拜我们几乎都在讲这件事，对吧？你只要一个有效的盘面评估函数，你就无敌了。但是问题是，我们没有办法设计出那种有效的评估函数，所以最后 AlphaGo 是用电脑自动去学出那个评估函数。那怎么学？他先用决策网路，还记得吧？然后去学怎么走下一步，最后呢再用决策网路去归纳出评估函数。那每次下子的时候，你就从所有可能下法里面寻找对方最难以得胜的方式，就是一个好的下法。那人工智慧的问题几乎都是优化问题，可是每一个方法的适用性不同啊。有些方法会比在某些问题上面比较好，但是在另外一个问题上面就表现不太好。像爬山演算法表现好和不好的领域，第一个，爬山演算法通常不太适合变数太多的，你变数超过100个之后你要爬就很难爬。你每次要取一个邻居的时候，那个要改变100个维度，那你刚好取到可以往下走的那个机会就越来越低了。OK， 所以爬山演算法在变数太多的时候会有问题。那其他方法也都有它特定的问题。那爬山演算法、模拟退火法还有很多其他方法，像模拟鸟类的叫粒子群演算法 （PSO）、Particle Swarm、Optimization Algorithm。那模仿蚂蚁的叫蚁群演算法，什么 Ant Colony、蚂蚁荷尔蒙演算法之类的。然后呢，模仿 DNA 两性生殖的就遗传演算法，纯粹用乱数统计的蒙地卡罗法。那这些很多是从大自然模仿而来的，这种方法通常被归为软计算，因为这些方法弹性很大，可以到处套用，所以soft 的意思弹性很大的软计算。那这些软计算的方法呢，和爬山演算法之间的差异通常是粒子比较多，它一开始就有一大堆解答，然后透过这个解答的系统性移动，然后去找有没有更好的解答。那以那个粒子群而言的话，它就模拟鸟类的行为，整片的扫，一大堆解答的跟着那个鸟群的领袖开始扫，啊，扫到他有看到更好的解答，那个新解答，最好的新解答就会变成鸟群的新领袖，然后再去跑。OK， 那透过这种方式，它变成不像爬山演算法是只走一条线，啊，只有一条，不管是曲线还是什么，它会只有一个人在走。那鸟群演算法是整片的鸟群在走，所以
他的想法不太一样。那蚁群呢？蚁群呢？它的特色是它有荷尔蒙的观念。那蚂蚁到了这边之后呢，它会分泌荷尔蒙，然后分泌，如果这边有食物，它就分泌有食物的荷尔蒙，然后其他的蚂蚁就会受吸引而过来。如果这边没食物，它已经彻底搜索过，就是没食物，它就分泌没食物的荷尔蒙，告诉其他的蚂蚁不要再来了。OK， 那透过模仿这种方式，你也可以设计一种演算法，就是蚁群演算法。那另外还有一个，我之前其实常常用这种硕士论文，就是在用这种方法。那这种方法其实也有它的局限，叫遗传演算法。那遗传演算法它就是下一代的 DNA 是由父母交配的结果，每一个 DNA 都是一个解答，都是一个解。OK， 那父 DNA 跟母 DNA 两个交配之后呢，你会发现它取父 DNA 的这一半。取母 DNA 的这一半两个拼起来就变成一个子 DNA， 那不是只有一个父母，因为它现在是一群一大群的父母杂交，然后呢产生一大群的后代，这些后代里面呢最后有更好的会出现，那它会控制几率，几率是怎么控制呢？就是物竞天择，适者生存。那在那个演化的过程当中，谁会产生最后的最多的后代，就是那些最适应环境的会产生最多的后代，最适应环境的物种会产生最多的后代。那于是呢，子代平均上会比父代更强，下一个子代会平均上又比上一个父代更强。那很多代，一万代、一亿代之后，得到的那个子代就会变得很强。但是这种问题，其实你要套用的时候，你要小心，不是每一个问题你拿来就随便套遗传演算法就可以解。为什么？因为遗传演算法只适用在两个好的父母会出生，会生出好的子女。那如果你今天把父亲的一半和母亲的一半拼起来变怪兽的话，那你这个就没有用啦、啊。对，变其实如果怪兽算是一种进化的话，那搞不好是有用。但是如果是一种退化的话，那就没用啦、啊。所以好的父母要能生出好的子女，这个特性其实大部分的问题都不具有。所以它其实不能随便用在很多问题上面，它的效果很可能用在某些问题上面会比爬山演算法还要糟糕很多，而且执行速度会慢很多。除非它具有这个特性，好的父母，两个好的父母结婚之后生下来的小孩会变得更好。那另外蒙地卡罗法它是用乱数统计来估计某个函数的方法，这讲起来好像什么意思呢？乱数统计。不过如果你学过 R 语言应该就很清楚了，乱数实在是可以做太多的东西。那你想计算圆面积，一个办法是这样，你可以看到这个是圆的那个边界线，对吧？只要在这个外面的都是在圆以外，在这个里面的都是在圆里面的。好，我现在呢，我想知道圆周率到底是多少，或者是说我想知道这一个圆四分之一圆的面积到底是这个全部的百分之几。那我怎么做呢？就乱丢，我乱丢 SY、啊、那 S 就取0到 1， Y 也取0到1的一个乱数。那总共丢几次呢？丢100万次。最后呢，我就说它的比例是多少，就是100万分之在圆里面的那些点的数量，那我就算出圆周率。他说：“哎，这种方法会准吗？当你数量大的时候，它还蛮接近的。数量大的时候，其实是蛮准。那上次我们看到 AlphaGo， 它里面也用了一个蒙地卡罗，不过它的蒙地卡罗是做搜寻用。好，你可不可以用蒙地卡罗法来算微积分的函数面积？
绝对可以吧，对不对？你只要把这边呢一样框出两块，最高点和最低点，然后呢这边 A 和 B 之间一个方形，然后开始乱丢，然后丢100万个，然后再算说到底落在里面的比例有多少， OK， 你就可以算出它的面积了， OK。 AlphaGo 也用了蒙地卡罗树状搜寻法来寻找下一子围棋的好像。那这个是蒙地卡罗树状搜寻法，为什么它蒙地卡罗呢？叫蒙地卡罗，因为它最后呢，这一个是取信赖区间上界最高的，然后呢，它会有那个统计信赖区间上界最高，最后用对战的方式呢，互战，战完之后再更新那个统计值。那这种跟统计有关的，采用随机统计的方式，通常我们都叫做蒙地卡罗法。好，那人工智慧里面有一个很特别的领域叫做神经网络，这也是用来做机器学习用。那它就很特别，这个领域是人工智慧里面我觉得最特别的一个领域。那它是利用模仿神经元的方式来做的，那这个就是一个神经元，那它有一堆权重，有一堆输入，那输入之后它权重加总出来之后呢，它会经过一个函数转换，这个函数通常是一个很接近零与一的函数，然后转换之后呢，就告诉你说，哎，现在这一个输出是一还是零？那你透过这几个输出是一还是零，你就可以判断说，啊，那它到底现在解答应该是什么？怎么讲呢？譬如说，如果今天我是做手写数字辨识，那这个代表零，这个代表一，这个代表二，啊，一直到代表九，那最后谁最强？就代表辨识是哪一个数字 ，OK？ 那这种就是神经网络的做法。那只单一层没办法做手写辨识哦，只单一层的能力很弱，所以要做多层。像这样子就有一个隐藏层和一个输入层，一个输出层，就变三层了。好，那这里就有一个系统性的调整权重的方法，这种叫做反传递学习演算法。那它其实用的就是梯度下降法。什么叫梯度哦？你看这个图，这个图里面你可以看到这个表面上面，如果取它的法向量，好，那法向量会指向一边嘛，对不对？那你看到底是要取能量相加的法向，能量递增的法向量，还是递减的法向量？那就会画出一堆这种，这是什么力线？有没有法拉第力线啊、电场力线啊、或磁场力线啊那种力线 ？OK， 这些所谓的力线其实就是能量函数的法向量的意思。OK， 什么能量函数？在物理学上面就是位能函数的法向量。OK， 那它那个神经网络其实也是在找一个函数的梯度啊，透过梯度的方式去降低能量，所以它一次调整，它不是调整一个参数，它是调整每一个参数都调啊，一次就把每一个参数都调一遍。它的意思是这样哦，你看，比如说这样一个曲面，对不对？我现在如果在这一个点上面，那它所谓的梯度下降法的意思是，它会朝着最斜的那个方向走，这就是梯度下降法。所以它才要取偏微分啊，因为很多变数的偏微分的方向就是梯度方向。OK， 这样清楚。好，那最近很红的深度学习 Deep Learning 的技术，就是说是它用到一个叫卷积神经网络。那卷积神经网络其实就是把反传递神经网络中间层加上一个卷积功能，可以取到更多样本。那第二个，它通常叫深卷积神经网络，是不只有一个中间层，有很多个中间层。像 AlphaGo 就用了13个中间层，它在决策函数上面用，策略函数上面用13个中间层，策略网络13个中间层。它在那个
最后的那个评估函数上面的那个网路用了15个中间层，15层、哦、好，那这个上次我们其实已经看过这一部分、哦、那就是今天我们上课主要的内容大概就是这样。那你可以听完之后有什么问题待会可以问，那另外如果没有问题试着把上次的爬山演算法再改拿来找反矩阵 OK。